最近有不少歌手跨足戏剧圈，像是呢卢广仲，他就因为演出了《花甲男孩》登短廊之后，人气暴涨，他的演唱会门票也都秒杀光了。另外呢，像是歌手严爵还有嘎嘎，他们呢也开始尝试戏剧，除了提高曝光度，当然也希望可以挑战新的风格。卢广仲拿起吉他自弹自唱新歌，同时也是他主演的电视剧《花甲男孩转大人》的主题曲。自从跨界到电视戏剧圈后，卢广仲的人气暴涨。我想问一下广仲，到底是哭戏比较难，还是吻戏比较难，还是干嚼的戏比较难？说真的是爱情的戏，因为我觉得我好像是有那个亲密关系恐惧症的人，所以如果跟异性离太近，我不知道是真的就是会怕，私底下也是除了家人之外的人，我都不太能靠太近。是哦，难怪我看他跟陈绮贞都离大概三条街在聊天。绮贞老板，卢广仲幽默感提升不少，似乎也演出兴趣来，放话希望导演尽量找他演戏。我觉得其他角色我也蛮乐意尝试的。我觉得任何颜值低的角色我都蛮欢迎找我。卢广仲的电视剧处女作就交出亮眼成绩单，让他成功转战戏剧圈发展。但其实和他一样从歌手变成戏剧咖的在演艺圈还真不少，像是和他一起对戏的严正兰。我好像看到我阿公了。阿公，阿公不是已经过世了？他曾经是第四代男权妈妈的团员，严正来后来因为拍戏无法跑商演，才会把重心放在戏剧圈。而同样也是首次演男主角的歌手，还有他。不努力画吗？看你画什么烂东西啊！严爵和嘎嘎转战跑道拍戏，企图转换形象，从歌坛跨界到影坛，不只能够让歌手有新挑战，同时也可以让戏剧圈注入新血。TVBS 新闻徐凤仪、张丽玲、杨青 S 剧小组台北报道。